北京起床发型凌乱，有它不用担心，为你打造全新魅力发型。其他的日常使用，小草不笨重。在打造发型前，可将头发吹至半湿状态，搭配个类发梳，简单的安装方式，使用简单易上手，让你在家也能打造魅力发型。秀发柔顺光滑，技术配色时尚不落后。如何使用发梳？